我们本项目的话是建立在一个模拟人工操作，然后提高我们一个小红书的流量引流啊。对于一些我们运营小红书情况不是很好的情况下，我们能够极大的去改善我们的这个流量啊。通过我们的自己的系统可以获取到你自己的一个精准粉啊，再通过一个技术手段还能增加我们的笔记的曝光量啊，也可以做到我们不用手动直接设置好，它可以自动的去进行手动的私信、关注、点赞、发评论等。而且它这个只要你将时间设置的合理的话，它不会就是不存在它去封你的号的情况啊，它是用技术手段是躲避过了后台的检测的啊。但是请注意这一类，请不要大家去进行一些不必要没有的操作啊。在我们开始介绍我们的软件之前呢，首先我们需要准备一下我们的工具啊。第一个就是我们的一部手机、一台电脑啊，还要去设置好我们的一个钩子啊，我们小红书的钩子，这个是必须设置好的，因为这个是重点。如果我们这个钩子没有设置好的话，后续我们就是可以说就是很难去将这个流量引过来啊，所以这一步是非常重要的，大家需要自己稍微注意一下，将这个钩子设置好啊。第二个呢，就是我们的一个小红书全自动精准采集系统啊，这个的话给大家有准备好的啊，到时候大家只需要向它解压即可啊。首先呢，我们的一个一键采集，我们可以采集通过一些文章的关键词，还有一些文章的关键评论，去获取到我们的一个跟自己相关的一些文章，然后再通过关键词将这些文章的一些评论啊什么的啊，将这些提取出来，这些人比较接近于精准的ID 提取出来，然后我们一键采集精准粉的话，就是我刚刚说到的，通过评论区去采集到我们的一个用户的 UID 啊，然后再以表格的形式展现出来。第三个的话就是我们的一个 MT 的管理器啊，这个的话是我们在手机上是需要提前去安装好的一个东西啊。这个东西的话，主要我们是放置是用来获取到用户的一个 UID 信息，将用户的 UID 信息去放在这个 MT 管理器之后，然后我们的下来这个全自动曝光机的话，它是可以获取到我们的这个 MT 管理器里面的 UID 的，然后再通过这个 UID 啊去查询。最后一个的话就是我们的一个小红书全自动曝光机啊。第一个呢，我们首先还是这个，就是我们要注意的重中之重，就是我们的钩子啊，网名、头像、简介，还有我们的背景图，我们都可以去进行留我们的钩子的。当我们采集好这些精准 UID 之后，我们也放入 MT 管理器之后，我们的功能选择啊会通过协议，然后去跳出去，然后去执行我们提前设置好的参数，然后执行曝光、执行次数，还有一些笔记收藏啊，这些它会自动去执行。好了，我们准备工作大概就是这些，提前我们去准备好啊。第一个的话就是我们的笔记图文，在发图文的时候，我们可以将我们的一些勾啊什么的去留在这个里面。然后第二个就是我们的收藏里面也可以去创建我们的钩子，就是我们可以进到我们收藏里面有一个专辑啊，我们将这个专辑创建好之后，它的描述我们可以写成引导的话语，在里面之后我们可以去留下我们的联系方式。第三个的话就是我们的微信搜索框内输入我们的一些钩子，然后将它去录成视频啊，录成视频之后，它这个是可以就发在我们的粉丝群里的啊，我们的小红书里面的粉丝群是可以发出去的，也可以达到引流的一些效果啊。第四个的话就是我们的笔记添加一些投票组的放微信啊，这个的话大家其实可以了解一下就行了。最重要的就是前面这三个和最后这一个，我们一定要去稍微注意一下，因为这几个也都没有那么难，挺简单的啊。最后一个就是我们的头像和背景，还有小红书号，我们可以设置成一些我们的微信号什么的啊，这个是不是就可以，人家可以进来你的主页之后，可以很明确的直接就找到你啊。当然，我们在这个里面的话，就是在我们这个项目中的话，它是有一个我们是需要卡密的哈。我们的卡密的话，在我们的飞书文档里面是有的，就是我们的软件的安装啊，工具的安装教程里面是有留好我们的一个一些联系方式什么的。如果大家有需要去用到我们的这个软件啊，有需要用的，当然你们可以自己去将这些下载下来，
但是你们如果要需要使用这个的话，就是它可能需要我们的卡密啊，到时候大家可以过来直接咨询我们，好吧？我们项目实操的流程的话，主要是第一个就是我们的精准爆破啊，精准爆破，然后就是我们刚刚前面有说到的一个自动引流啊，自动曝光这个啊，然后第二个的话就是我们的一个笔记达标啊，采集精准用户啊，进行艾特，会进行艾特一些用户去查看你的笔记。也会有一个炮击，就是我们全自动把笔记批量的标记一些精准用户啊，也大概就是这2个。这项的话一共分为3点啊。第一个，我们的精准爆破的话，就是里面还是我们的钩子啊，还是我们的钩子，这个质量是非常重要的啊。第二个的话，就是我们的去进行它的时候，一定要设置好这个频次啊，设置好频次可以有效的避免一些风控，不必要的风控啊。第二个的话就是我们的一个笔记达标啊，笔记达标，第一个也还是我们的钩子啊。第二个的话就是我们要去设好一些间隔，也是为了避免去这个风控，就是让小红书的后台去检测到这个账号的异常啊。第三个的话就是我们的多重钩子的布局啊，就是我们除了一些像什么背景图啊、头像啊，还有你的描述、简介描述啊，还有你的笔记啊这些以外，我们还就是尽量的将这些全部同时设置出来，可以让别人更好的去直接一眼能看到啊。最后一个的话就是我们的平台主要是依靠于优秀质量的钩子，它才能去带来更多的精准粉，所以大家一定要去在这个钩子上面去下功夫，去看一下这个啊。